富里乡梅植种植的面积呢，大约有70公顷，几乎都是有机栽种。为了推广花莲梅植产业，富里乡农会配合农粮署东区分署，还有花莲县政府，举办了在地青梅体验行销联合记者会，从没完没了 DIY 体验到美好的一天音乐市集等活动，宣告富里梅植季正式开跑。为推广花莲梅植产业，富里乡农会每年都会配合农粮署东区分署和花莲县府办理一系列农事体验活动。在地青梅体验行销联合记者会宣布富里梅植季正式开跑，从没完没了梅子 DIY 农友体验行程，到美好的一天手作音乐市集活动，要结合富里乡丰富农村人文环境资源，创造农村观光旅游商机。所以我们今天的主题呢，很明确的就是要告诉大家，春雨当季酿梅酒，金针花季品梅酒。所以我们也希望说，在我们的这个春季的时候，我们的梅子盛产的时候，我们酿一瓶属于我们花莲的酒。那我们梅子刚我们的美丽的市集有说4个月就可以开瓶了，所以不像女儿红生出来以后埋在土里要等到20几岁，万一没有嫁都不能开瓶。所以我们4个月我们就可以开瓶，刚好就是在8月的时候，我们的金针花季，我们来品尝我们花莲在地的美酒。12堂课嘛，12个活动，所以欢迎大家可以报名，然后可以来做梅子的行销、梅子的饮食，以及了解梅子的文化。随后现场也亲手制作梅子菜肴，并一同品尝多道以梅子为主题的创意料理及甜点。富里乡农会邀请乡亲4月一起动手酿梅酒，8月相约在60担山的金针花海品梅酒。记者蒋邦彦，华联社报道。